们现在在这个实验模式，波系就是实验模境的差值，那它就是一直很亲近。我们是因为被我们的我执盖住，我们这个我执创造这个世界，我们外境，还有我们的身心那个六根、六尘、六界、18界，都是那我们的我执创造出来的。那这个东西如果能够认识呢，那就解脱了。所以佛菩萨在教我们这个东西，他没有说要你们去做什么其他的事情，就认识这个就够了。这样子，那所有的出离心啊、菩提心啊，这都是次第心的修法中，那一个方便让你引导进入来。最重要认识这个心的本性，从认识心的本性来看所有外界这个这个人事物，你慢慢就看到他们每一个你讨厌的人、喜欢的人，他都有佛性，到那个你就差别性就没有了。这样子，那时时刻刻你感到心里很富裕，你就可以做很好的布施。这种布施就是说身口意的布施，对应就有财物的布施。身体可以服务众生，嘴巴讲出来都是佛法的东西，跟佛法相应的东西。那你可以给的东西都是最好的东西，他们最需要的东西。这样，那才真正的行善，真正的利益众生。这样子，所以这我们慢慢的要透过这个禅定呢，就要把它达到这个境界。那我们要有先开始要用慢慢的这种认识，这样子。所以呢，我们现在开始开始正文那因为这个经律品呢，其实蛮简单的，其实前面我都讲过了，所以呢，我也不会做太深入的解释。最后看这个稍微解释就可以。第一个是花起精进语，亦当助禅定，心意涣散者，为现过牙针间。我们修行人如果花起精进心呢，那他应该就把心呢安住在禅定上面。因为呢，心意涣散的话呢，他就很可能就丢到烦恼的那个祸咬，烦恼的那个牙齿也被烦恼的咬死了，很危险的，被烦恼吃掉了这样子。这大家应该都很清楚了。所以平常就是前面的六度，他前面六度都讲完了，菩提心花完就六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然后之后就要进入禅定。可这个时候呢，就是要靠，当你前面四度具备了，都已经具备的时候呢，那最后就要靠禁律呢，要到最后要通达后面的智慧了，就解脱的智慧。好的，身心若极尽，散乱即不生，故因舍世间，尽弃诸俗语。如果呢，我们身心呢，远离了尘嚣烦恼，得到极尽的时候呢，那这个散乱就不会起来了。所以应该舍弃世间，然后呢，进而呢，把所有的一些我们那种凡俗的那种思虑慢慢就把它抛弃掉。那这个是有办法可以达到的，通过禅修是很容易达到这个状况。所以就慢慢的，我也就鼓励各位有空去我们这里慢慢希望以后有机会办1日禅2日禅3日禅或7日禅10日禅。那7日禅真的可能要以后才有办法。这条场地的关系，那你们呢有空呢也可以参加内观也是可以的。内观好像听说是缅甸的一个居士创的内观中心，它是要10天的。这个呢是你看如果可以呢就参加一次也很好。因为10天的话，你整个人把手机都关掉，外面生活断掉，10天呢真的把自己独立出来呢确实整个身心是不一样的。确实有禅定呢，真的是要禅定之后。像我们闭关和阿修喇嘛都说，至少20天以上你才可能进入禅定。我们呢至少20天，因为修法不一样。但是呢，你这10天里面呢，可以让你尝到一点禅味、禅定的味道，就可以感受到，身心静下来会有什么样的状况。那时候想法完全不一样。你就觉得说，这个生活不一定要这样过了。因为我们在讲这么多，你们可能听过去觉得很对很对，可是一转头出去了，可能就世间法还是很累的，还有很多事情要做的。可是你这个禅定力就有一个定解，因为你会有觉受出来，身心会有觉受出来，就觉得真的这个佛法讲不是假的，而不是说都是跟我讲一些玄妙东西，完全没有东西这是可以证到的，是可以体会到的。闻思呢，就是等于说，密法里面讲说了知觉受证悟，了知呢就是这个闻思大概有个了解，那可能心中稍微比较深的定解，就了知是比较深的一个定解，已经有点一个了解。可是呢，到觉受的时候，觉得真正实修才能觉受，身心会有不一样的状况出来。但这个东西都很容易就没有，真正到证悟的时候才容易保持这样。所以这个你要常来串习，然后有因缘呢，说
有因缘有时间的人，应该呢每一年呢可以1-2次或2-3次，看你自己的时间，去内观或者这样。如果我们可以办7天时间，那当然可以，你可以参加。但如果没办法呢，你就看自己的时间，参加内观，类似这样的那种禅修。但是呢，因为它没有菩提心，所以你们特别注意参加这个活动，一定要发菩提心。就在去入座去发，要参加这个禅修的，你就要发个菩提心，说为了利益一些众生的解脱而去参加这个。每一座你都要想一下，我要发菩提心在哪做。因为他们这些禅师，因为缅甸的禅师我们接触去没有朝圣过，他们真的是不发菩提心的，他是很积极修解脱的，就是只要把这些烦恼断掉再说这样子。所以那菩提心的话真的是不足。那如果你修大圣又跳到小圣是很可惜的。我有碰到居士啊，汉传学过，藏传学过，最后跳到南传去是蛮可惜的，坦白说蛮可悲的，因为已经发现菩提心来了，又退失菩提心，就是觉得那个汉传藏传大乘不殊胜，小乘殊胜，那真的有这样的，那没办法，前世的因缘，可是呢，这样就很可惜，那就退失菩提心，后面那个进步就变得很慢了，非常非常缓慢的。那虽然你在禅修中，小乘禅修中，感觉身心心的很大的变化，可是那种变化跟空性一点解脱可能是没有什么关系的。那每一个练气功都会这样子，练气功、练瑜伽都会这个样子。那每一个共同的，那是共同的那种四禅八地。可是后面那个解脱空性解脱是佛法独有的。那这个东西你根本就其实性的感受不到这个东西，它完全是用觉性的一种开发，完全不一样的。那你不修阿罗汉的话，那个觉性开发就很小，这样人我空性的。只有发菩提心，你才有占了大陆法务的风声得的。所以呢，去参加任何的，现在有很多小乘的南传禅师在台湾啊，法奥禅师啊、马哈西啊、内观啊，这些很多。但是呢，他们不是没有菩提心，但他们很努力禅修。可是呢，那因为禅修呢，会产生什么状况？第一个禅修，他们会产生神通。所以呢，变成说现在台湾呢，藏传的师傅，藏传的那个仁波切，有些仁波切呢，修行比较好的，或者是那些南传的一些法师，他们禅定力比较好，就他们都有神通。汉传这边因为都是在念佛嘛，然后又是大乘佛，主要是结缘的，本身禅定修不是那么深入，变成就是汉传要比较弱一点，所以变成很多人跑到南传啊藏传这边过来。那其实并不是汉传没有这东西，而是说他们是实修而已。所以在过程中特别要注意，就是说，无论你跟哪个什么禅修东西修，一定要花菩提心去修。我都没有说不好，但是就是你要花菩提心去修的时候，他们不会跟你讲菩提心的，因为他们就没有花过，他不知道这个东西的殊胜。所以你们自己去修大乘佛法，我特别强调，你们参加哪个禅定中心都可以，但是就一定要记得发起菩提心，不要只听他讲就忘好。他讲话绝对没有菩提心的，他还叫一些对治我执而已。对这些就不进观啊，或是禅修啊、辅习啊，或怎么样的调习的，对，就是没有菩提心。但这很可惜啊，因为佛法我们必须要大乘这个部分来，千万不能退失菩提心，不然你学了半天那个因果就很小了。这个气脉通一点，而且因为这种觉受呢、感受呢，会很令人兴奋。所以现在很多的居士跑去南传这边学，也是因为呢，这种觉受很明显的，你感到现象有变化，身心都变化。这样的，但这种变化还是在意识性的变化，还没有到比较高层次的。后面要再上去要快的，就是要靠菩提心，所以这一步千万不要舍弃身心若极尽，散乱即不生，故应舍世间，尽弃出除欲。我身心极尽就是刚才讲这个，就是散乱就有很大的危害。那我们在轮回里面就永不止息啊。所以以前噶当派有四依法。心依法，然后呢，法呢要依平，因为你要钱，你才不会想要动，要买什么要干什么，对不对？然后呢，平呢依死，反正我就修到死为止，这一辈一定要解脱这样子，对。然后死呢依沟壑，就是说死就死在水沟里面就可以了，没有关系，怎么死都没有关系，我只要解脱这样子。所以这个呢，噶当派那个四依处呢是就是他们把那个很坚强，结果就是要解脱，就是这样修下去的。拼了命就是休息了，其他都不管了，这样子。然后贪亲爱利等，则难舍世间，故当尽弃彼，随自修观也。所以呢，如果我们贪恋了亲友啊、名利啊，或者是财色名食这些东西啊，那就很难舍离世界，所以应该舍弃一些所有的贪爱啊，依靠呢这个佛菩萨甚至是所谓的原则呢来思维观修。这个就是一样开传的。
毛拔起来绝对跑不了。哦，有子诸圣观，能灭诸烦恼，知以先求子，子由离贪成哦。也就是说呢，你要成就圣观呢，第一个你要修止，就三摩地啊，三摩地，然后之后才有禅观，来观有空性这样子。这样子呢才有办法证。有止的话呢，你就有个定力，你有没有智慧的话，就可以看到，去观察自己的心性。你没有这个定力的话呢，心很散乱没办法观，所以一定要先止。有止了就可以升起那个，才把升起那种彻断烦恼那种圣观。哦，所以这个次第是很重要的。当然有些人根基比较好，一下就进去了，止观就双运的那也有，一下就修观的也可以，但很少这样。现在大家都太忙了，老是这么不停，那是不太可能。哦，然后所以我们知道了这个关键呢，所以我们就要先修止。然后止呢，最重要什么呢？要来贪心，断掉所有贪心。一般我们对财色名食睡，这个就是这些执着要先断掉，才有办法才能修进去。那在这个有关止观教授呢，还有很多大德写的，像中国智者大师写的《摩诃止观》写的非常好的，还有中国观大师的《菩提道次第广论》后面的止观专门修讲止观的。我们的尼玛派呢，过高真者的心性修一大车书呢，也讲得很清楚，怎么去修止观都有提到。我们有时间可以去翻译一下。所以这个一般修止呢，就是有9次谛定的，应该说是不管是外道内道都是讲9次谛定的，所以它在一步一步调。刚开始心很快像山上瀑布冲下来，之后就像那个急流，之后那个河流，慢慢就像大海，像进入大海一样这样子。我觉得这个一定要先断掉，但是并不是说让你们出家或怎么样，但是就是你们对世界的感情观就淡掉了，这样子才有可能要往前走。自身本无常，由贪无常人，重利百千生，不见所爱人。说我们的生命呢，本来就是无常，容易坏的东西。如果呢还贪爱我们的亲友而造了很多罪业的话呢，那最后就堕入恶趣，反而呢百千劫都看不到我们所爱的人了。所以呢贪呢有这个外贪跟内贪，对外的财色，就是亲友嘛，世间的友情。对人的贪爱，众生的贪爱，就有人对宠物很贪爱也有，然后有些对那财务比较贪爱也有，就是他的一些工艺啊、技术啊、他的爱好啊，那个艺术啊、音乐啊，那种喜欢，那不是一种狂爱的结构。但是呢，有智慧的人呢，可以利用这些来修行，可以。不要小看哦，有些画画，有些东西呢，画某些东西呢，还可以帮自己的烦恼习气消掉的。某些音乐呢，透过某些方法也可以让你把这个，但是并不是说一般的那种音乐啊，它那种都是特殊的方法，所以呢，你透过它做的方法很多的，不是只有我们传统的方法，而且你把它更火了，绝对不是。之前我上次教过一个方法，就是叫画，想画什么就画什么，就用左手画，这样子，这样方法确实，不一样，心就不一样，真的很多方法可以应用出来。这个就要把它转为道用，但是不能贪执，就是。未欲则不喜，不能入等智，重见不知足，如习应爱果。如果呢不能亲近所爱的人呢，心里就闷闷不乐，没办法去入等智。等智就是等持，也就入定的意思。但是呢，其实见了面呢更不知足啊。然后一个贪爱他的老婆啊或女朋友啊，他就闭关这就很痛苦呀，老婆看不到，然后女朋友看不到，可是呢，在看了面的时候呢，更执着了，那反而是更辛苦了这样子。所以这个都是一样的。还有些是自己的父母很贪执，有人对自己的子女很贪执，都是一样的。对朋友什么，这个都是一样的。那这个只要这种贪执心很强的话，因为有些是前世的因缘，有时候这世的因缘，那你慢慢去分析它怎么来的，怎么去的，慢慢多看几次的话就淡掉了。因为这个障碍我们解脱的因缘非常多，非常多。有些这次我在台北上课讲了很多，讲入胎，还讲入胎。那入胎为什么入胎呢？什么因缘来入胎呢？那这个中间一定要跟你父母有因缘才入胎的。那父母为什么起贪爱呢？有时候搞不清楚状况。他觉得说，这个我是因为她很漂亮所以喜欢她，或者我觉得她很帅我喜欢她，不是这样，不是这样。这稍微有经验都知道了。这个东西呢，第一个前世可能前世业力，前世某个业力，再来呢，终一生在搞鬼，
有中间是想要投胎了，就让这两个女爱的要死要活的，孩子一生下来以后，两个就一点感情都没有了，因为他们结合就是因为是中间把它拉在一起，中间有这个力量，不要小看中医生，很厉害的，那就讲很强的贪执心，没什么，就算是把它生下来而已啊。可是生下来以后呢，父母就分离婚，很多我碰到很多这样子的。当然有些前世业力的因缘就没办法，就是碰在就是前面就两个就前世认识了，就感情就很好，不管是男的女的，好朋友。如果这次变成一个男一女，那就有可能就是这样子了。所以中间很多业力在影响，还有祖先也会影响。他祖先希望你传宗接代，就好像就让你看到谁要一起才给他加强，他们有这个力量哦，你不要小看祖先哦，他们真有这个力量，他们希望他们这传承祖师不要断掉，他们就赶快这个看到他这个孙子这个子孙喜欢某个人赶快让他加强他的贪心，非没有他觉得不可以，一定要跟他怎么样让他生个小孩这样，这是祖先，他们都是预见他们是帮你他帮你世间法，他不会帮你解脱，所以这个很多事情我们看不到这因缘，觉得我没有他不行，我一定要他，我一定要跟他什么样的什么结果，都是这样应用过来。在台北讲特别详细，因为很多文员他提出来，我会跟他们讲。但是我都不录音了，就是讲这个就好了。所以这个慢慢要去观察怎么是这怎么来的这样子，就要把它转为道用，把这种感情呢要转为道用，不然呢，所有的感情呢跟菩提心都是相违的。一个男的贪吃一个女的时候，假如这个女的又看到跟一个别的帅哥说话，这个男的肯定要吃醋的。同样的，这个女的看到这个男朋友跟这个美女讲话，那肯定她也要吃醋的。那吃醋起个嗔恨心、嫉妒嗔恨心，这绝对是跟菩提心相违的，都很大的障碍。所以不要小看这个，所以呢，我们都已经还好，我们大部分都是已经年纪比较大了。好呀，你刚才都经过这一段了，这样子就知道了，慢慢的就可以因为是反正已经尝过了，是大概也就这样子而已慢慢的就会淡下来了所以这个慢慢的大家有个观察，因为这种贪心是人的那种，外面就讲过生理欲望，其实这不是生理欲望，很多人都说生理欲望。那如果生理欲望呢，那些高大的觉得他们也有生理欲望，可是他们完全没有。所以这个从哪里来的？很简单，果实来的。所有这些想吃美食想要的美色帅哥美女，这全部从果实来的，绝对不是什么生理欲望这样子，只是因为被我执限制住了，把身体当作是我执的那种身体等同于我执，所以你就很执着我执，执着这个身体要满足他想要你就满足他，顺着我执在走而已，他没有去观自己的清净光明的本性，所以这样子，所以就知道这个呢，就知道怎么对治这不对治呢，那就后面的还是一直轮回所以这个一定要慢慢的去看。如果贪诸有情，则障实性慧是绝对的。这种感情，这是我们能够解脱那个证到空性智慧最大的障碍。意毁厌离心终遭愁叹苦。所以这个就是这样的，贪执有情呢，会障蔽自己呢看见诸法实相那种智慧。同时呢，也会毁坏我导向解脱的厌离生死之心但你这个贪者这里一定要跟他在一起，要建立一个什么东西，个家庭或什么，那这个绝对是障碍你生死轮回心，因为那个时候就是贪爱心的而已菩提心当时绝对升不起来的，那时候就两个人贪执心而已这样子所以为什么现在不能鼓励出家，也是这个地方。但现在我不是鼓励大家出家，因为这个时代呢，可能是出家的人已经越来越少了，适合出家的人，因缘越来越少了。只要对着自己的贪执心。当然，贪执心要把它转为道用，这个调整，也不是说你们不能有感情，或不能有，这是人有感情是很正常的。而且我们现在的凡夫肉体之身，那我是已经那么强了，不可能说一下断掉。但是呢，透过这个呢，你要去观察，要透过它来禅修。为什么密法这个时代才要兴旺？因为呢，佛菩萨特别加持。这个时候呢，要知道，因为众生不可能像古时候这样子离家去出家去闭关修行可是呢，透过这个，它密码就是转烦恼为道用，直接就要转这个所以这个时候教法就这个时候传出来了，就大家讲教法就是这个传出来了。这个时候对透过
你的五毒要转为五智，这样就直接转，不是要什么什么透过很多的那种方法，当然是基本功呢，你还是要做啊，你要先修完之后才有办法再做这个，这样子，就禅定、止、再观，才有办法修这个，那就可以把那个五毒转成五智了，就这样子，后面都是有一步一步很实际的方法。所以这个是佛菩萨悲心然后知道众生很苦，那在这个时代，再不用这样的方法让人解脱，没有人可以解脱了，已经没有一个人可以解脱了。这个时代，你说真的去修禅，台湾呢能够这样好好的修小乘，禅定没有多少，那就小乘就很简单，就是出离嘛。就算你不出家，全心全意就是把丢掉一切，然后上皇就身上就闭关了，一直是要打坐，这样日中一时这样头都起这样打坐，修到成就为止，这样子。后来慧天尊者他跟我讲，你好好修10年就可以解脱了，把他修10年，然后7年就可以解脱了，只要听他的话，修7年就可以解脱了，这样。那诸位你们哪一位有这个7年的时间，放下万年去修闭关？他保证你要好好修7年，听他的话就不解脱。那我们放不下来，那先放一下7年。起的应该可以吧？起的可以吧？没有加起来可以。但你要到缅甸去了哈。然后若心专念彼，此生将虚度嘛。不管我们知的任何东西，财色名食睡，有些人追求名，他对名利比较感兴趣啊，就拼了命在名利上面。所以现在大老板都是在这方面打滚。然后呢？无常众心有，易坏真常化。所以呢，如果我们专心求这些我们的亲人我们的喜爱的人朋友亲戚朋友，或是那个财色名食睡这些东西呢，或事业那就破坏我们对那个解脱这种正路了。这个的易坏真常化，在真常化这段呢，这3个字呢，在原来的梵文本源是没有这3个字的，他就写一个万字，所以大家知道。那个万字呢，就代表这个真常法，就真如法性的标志。那万字呢，就真如法性。比方说，在梵文的原本里面这个真常法就没有写了，这怎么翻译成中文？就这样，它梵文原本就写一个万字，就是一个万字。那万字呢，不是像中国汉字的万字是这边过来这样子，这个方向是倒过来，应该从这边过来才对。所以一般你看到汉朝的国像那个胸的万字是倒过来。它是这样过来，应该是这样过来才对的。那这个是有专门去查古时候大藏经，因为这样是顺便是好写，但是其实真正是反过来这念，这样才对的。然后很多人为了这个辩论这个问题特别去查很多中国古时候最早翻译过来的大藏经，全部都是这样子的。现在国家印的那个都是反的，特别方便，因为他没有仔细查，那大家就以讹传讹变成都这个样子。所以呢，真正的这个真如法呢，就其实它是真常大乐之法。像那种快乐是不需要任何因缘的，就可以有快乐。这是我们自心光明本具的这种快乐，它是不需要任何因缘，不关带任何因缘，不关带任何外境的快乐，所以它是永恒的快乐。这样，所以呢，真正开悟的人呢，他就会没办法一直出地可能没办法一直待了，出地可能入地的时候才有办法，可是呢，在8地以上，他一直在那种状态了。行为同凡愚，必堕善恶趣。心若复甚净，何须尽凡愚？他说呢，我们如果呢行为呢跟一般的凡夫的那个愚人一样，他这个当然是菩萨在骂凡夫了，所以就翻愚了那如果我们跟一般人这样子，他一定堕善恶趣，那确实很多人，他们就是往生之后没有学佛，大部分当人就1-2个，大部分都是到三恶道。那如果呢，我们要去我们心如果向往解脱的那种境界呢，那就不需要靠近这些愚痴的凡夫的正教的逆人，对不对？后面再讲这个然后刹那成密友，须臾互结仇，喜触一声声，凡夫举言来，就说这个他应该太有经验了吧？可能有些人呢一下就变成很好的朋友，就聊得很开心了。可是呢，可能不小心讲错了一句话，怎么样，马上就翻脸了。然后呢，这个甚至我们觉得应该生欢喜的地方，他也不高兴，因为他可能过去什么因缘经验，现在就很痛苦，就
就马上起嗔恨心。所以这个凡夫呢是很难取悦，这个大家应该都很有经验的像打滚在社会上打滚这么久，一把好朋友突然间就一句话就翻脸了都有。忠告则生嗔，缓劝离诸善，若不从彼人，嗔怒堕恶趣。就是说我们劝人家的时候，他不但呢不接受，而且会生起嗔恨心，甚至来劝你不要行使这种善，这很正常的。假如说你们这边大部分人真的要出家的话，你们的父母啊、家人可能都会反对的吧？那没有几个会赞成的。所以他们就是因为他没学过，这不能怪他，可是他们大部分的梵语就是这个样子，这真的是这样子的。如果不听他的劝告呢，那他们会，不听他们这种不好的那种教言呢，他非常生气。对，如果真坚持要出家，肯定父母那边断绝关系，或是马上大闹说要自杀啦、干嘛的都有啦，什么样的状都有，甚至跑到社来就把他带回去都有。我们上次就碰到一个，就是出家民众，然后他父亲就从汉地要把他带回去了，然后后来他看一看我们的生活，他就觉得说。挺好的，太贵了。然后还有这定要把他带下去也有就是觉得他就业力比较深重，就看死破，就他宁可然后他儿子不回家就要自杀干嘛也有这样的，然后就回去了，再上来。反正这个都是你真的要做善事，真的要行善，真的要解脱了，这个障碍都很大。一般人呢确实没有那样的心，一般的凡夫人没有这样的信念的。根本就没有学过这个佛法的书，不知道佛法是，但不能怪他，因为他们真的没有接触过，或是被业障盖住了。可能前世也接触过佛法，可是被业障盖住，所以他障碍别人的学佛，那这种是很正常的。所以在这种对这种人，我不用起嗔心，知道就好了。我们自己好好的修行跟解脱，那发愿的利益他们，那就可以了。技高进香等，傲卑赞不骄，逆耳更深嗔，处俗整的。要说呢。一般凡夫人都容易对比自己好的会生嫉妒心，对跟自己相等的则增强好的跟他比可以比就比，然后对比较卑微的都会生傲慢心，看不起他们，或者是我骂他们这样，受到称赞呢又会很自满，听到逆耳忠言呢就非常生气的。那跟这样的凡夫这样，我们怎么会有利益的？当然不讲这个不是凡夫了，我们都有，包括我在内都有这种习气的，这个是我们要去调整的部分。所以你看，特别说过，如果一个人一点傲慢心都没有，那才是值得骄傲的。这样，所以他这个你看，就是很有智慧的一个我们的传承组织，特别讲过。然后是涅槃经也讲过，如果遇到一只疯狂的大象呢，你顶多呢就被它踩死而已啊。可是如果你遇到一个恶友你可能生生世世就做到恶道去了。所以这个亲近恶友，所以呢，我们尽量要跟着善知识，所以或者好的朋友、学佛的朋友，或是但最近学佛就是比较好的人，你要看，你要观察一下。这个就是说，这段就主要提我们，然后多亲近善知识，多亲近善友，这个很重要的，那才有办法调整自己，把自己提升。如果接触的都是梵语的都是想一些在后面讲。伴于必然生，自赞毁他过，好谈世间乐，无益不善事。就是说一般的梵语呢交往一定会导致自己呢犯下自赞毁他的过失，这是菩萨界比较严重的过失，就自赞毁他，说自己很好，别人不好这样子。那这个喜欢呢世间人在一起就喜欢谈世间的是欢乐盛事，一般的男人聚在一起谈女人，女人就也谈男人，都这样子的。那都是这样，要不然谈一个政治，然后就是用来发泄一下这样子，跟妈妈马英九这样，都是这样子。那这个是一般凡夫是这样的，那还好，反正我们这里学佛大家还参与佛法是，就什么时候去放生什么做员工去哪里去利益众这样子的，这是我们这个学佛以后就更重要，跟一般的凡夫就不太一样了，就会想说，怎么是往解脱方面走？哪个什么时候上次在讲什么课？好的，上来听课，就是这个很好的，大家互相鼓励去做这样善事，是很好的。所以这个一定要有善友。如果你一般的朋友觉得不可做这种事他就是吃美食然后去游山玩水，就这样子而已。他们层次也就这样子而已。这个是确实要。是故近亲友突然自遭损，彼既无益友，无益未利彼。他说呢，
总之呢，跟比较繁宜的亲友啊，就不是很没有智慧的亲友交往太密的话呢，只会给自己呢带来不好的结果。他们对我也没有什么帮助我提升提升我的身心灵没办法的。那我们也没办法帮助到他，因为他业力所系，他没办法接触佛法的。有些人真的，我真的很想利益他，很想拉他学法，学不动的。那你要不拉他也好，拉他才会上佛法，这样子。这个东西无菜，烧烟供现在让家里起我在无菜啦，偷谁？所以这样子啊，皮啊，自己在家呀，放标，无菜啊，这样子。我在大陆放在买一桶鱼要去放生，那记得是说你要干嘛？你要吃这么多鱼啊？我说没有，要放生啊。哎呦，迂腐，这是迂腐，这样子。当然一直放，放到后来，他觉得说，这样可能也是很有意义。那这个年轻人后来他觉得他也不想开电视，他想说他想做自己想做的事，自己会做这个事。跟他谈了很久，那时候我还没有出家，在大陆学中的那个世界，年轻的世界。他第一个概念的时候就放生，就是鱼可以吃的，你把它放在迂腐，这很正常，他没有学过佛法的。可是我这个他们也会痛也会死就让他谈一谈，然后谈谈他的事情，他觉得他这样一直开机会没什么意思他不会想做，他要做些有意义的事，不是只为了钱而生活这样子。然后所以人呢，就是说有因缘接触他就可能有好一点，但是有接触过他没办法，这就暂时的放下，就花点来世度他，因为利益众生绝对不是一生一次解决的。比方说我们亲戚朋友有些是，我一定要度他学佛，度不动。但是你一定要试着去接引，接引过之后没办法之后，那没关系，你就是发愿来世的利益他，再度他，等你成佛，等你们发愿要度的东西，要发愿说，我有办法利益他，我就利益他，这样子。那以前有人发愿就是发愿呢，他就发愿要度他六亲眷属可是呢，六亲眷属呢都是你的姻缘比较深，可能是你太太或老婆。如果这次她又是女的话呢，哇，你说话要度她，可是你学佛，但是你还没有到可以度她的能力的时候，就碰到她了，那很可能产生很强的感情，又是轮回了。所以呢，要发愿要利益众生的时候，你就发愿说，我要利益众生，就是说，等我有能力，我先有能力利益哪些众生，我就利益到哪些众生。到真正成佛的时候，就全部要度。可是，在还没有成佛之前，我就程度到哪边能够利益他，才能够利益他。要发这样的愿，比较细致。所以这发愿，阿弥陀佛在见过那极乐世界的事发，他听说他思维了好几节的时间了。所以他是很细致的观察。所以我们在发愿的时候也就要这样，很细致的想，不要随便就发个大愿，没有错。当然不说六亲眷属，可是如果你正量还没有超过你的贪欲的时候，碰到又前世老婆在一起，那就完了。那这就完，这是又泡汤了。不但他利益不了自己的利益，因为两个都很执着，那种前世那种夫妻感情都很深，那种感觉太强了，那碰到就完了。好像自己都解脱不了，所以一定要发愿，到有能力利益的时候再利益他们，这样子。故因远凡于会时喜相离，意莫太亲密，善理气必之。他说呢，但是我们呢远离这凡于俗情的羁绊，但是我碰到这些亲朋好友或是异人，我们也不要排斥他们，也不要憎恨他们，我还是要很欢喜的跟他们在一起。但是呢，就不要太亲密就好，很欢喜就好，那结一个善缘，对我们这一世以后今生后世就立到那个好的缘起，创造一个好的缘起。然后就是君子之交淡如水就像吴国光这个在30中方面特别讲，他在那个就吴国光就是那个叫什么？还有30中方论我们的课本里面有，他说呢，村落跟寺院呢，还有深山等呢，其实我们住在哪个地方呢？虽然住在何处呢，不应该结交太亲密的朋友，然后呢，与谁相处不怨也不亲，就说你跟人接触呢，不要跟他起怨结，不要结怨结，不要太亲密。君子就淡如水稳重自持就是己是无忠告，所以就是这个很重要。跟任何人都维持一个淡如水这种君子之交最好的。那以亲近心跟人家交往，这样就好了。太亲密的话呢，会影响到我们自己；太不高兴的嗔恨心也会影响到我们自己。因为嗔恨心是最麻烦的，因为嗔恨心结一打下去了，就影响到我们解脱。所以你一定要反思一下，在修禅之前就找出来，我跟这辈子我跟谁最不顺眼？你不要说我没有骂过他，我心里只要不爽，这个就影响到你解脱了。我说你要想一想，
我哪个亲戚朋友跟他不爽，我一想到这种就有气的，然后要马上在心中要宽恕他。这宽恕跟解脱是同时的，你心中一个起宽恕念，你就跟他解就松开了，他对你气也没有关系的。那有时候我那种对他的气，并不是有跟他争吵过，只是我对他不爽而已。我表面上从来没有跟他吵过，但是这种不爽这种心念的纠缠的很厉害，所以呢，一定要一个是想出来，哎，这个人啊，不要跟他有如来藏，啊，跟我的是一个本体的，我们是有佛性的。好，慢慢的凡事相信世界就没什么好计较的，就放掉所有的讨厌的、不喜欢的，把自己打开。啊，这样后面呢，为你后面的禅定呢打下很好的那个基础。哦，犹如风采蜜，微法化缘矣。如习未谋面，淡然而处之。啊，说修行人呢，为了维持修法呢，而出外化缘，这可能讲的要出家人。然后呢，他只是取到所需的衣食呢，就变同素昧平生一样，以平常心跟他相处，就不要太执着。跟任何人都是一样的。然后，无复受恭敬，众人皆喜我。若持此教慢，末后必生惧。说呢，我呢很富有，我受到很多人的恭敬，然后很多人都很喜欢我。啊，所以如果因此而生一个骄慢心呢，死后呢，一定难逃做恶道。做恶道呢，一定会升起很大的恐慌心。所以说傲慢的话，就是他果报不是很好。因为傲慢他喜欢每个都是因为他前世福报成熟了，所以让大家恭敬他，会喜欢他，所以这样的人好像就很难修行了。在顺境之中，你非常非常难。念经里面就想说，为什么这样？你会想说，如何解决？如何面对自己？是不是我错了，或他错，怎么样？你会想。可是说每个都恭敬你、都喜欢你的话，真的是没办法修行的，这是完全没办法修行的。所以很多佛菩萨投身过来人道，他都把自己放在一个很卑微的地位，跟六祖，他就是樵夫，家里一点钱都没有，然后靠他劈柴，所以他就有时间去修法。如果六祖投身在那种王永庆那种家里面的话，他可能修不下去了，太富有了，要什么有什么，没有一点费劲了，讲一句话就没有办法。所以释迦牟尼是很不容易的。你看他说成佛，他是在九五之家，九五至尊的，他就当国王，他完全一点都不贪钱，那是就是前世宿命到你的最后一次要成佛，所以他完全不指责这东西。可一般人反正绝对没办法的。所以我们是如果真的碰到这么顺境的时候呢，特别要提醒自己，这个都是假的，这个不真正的那个都无常的，要提醒自己是无常的。如果每个人都喜欢你，我赞叹你，都恭敬你，这要提醒自己，这个是无常的，让自己的骄慢心不要起来。故汝于此意，无论贪得物，定感苦果报，千倍所愿得。所以不论利害的这个一致的意思啊。今生呢，他就骂我这个心念的意思。好，无论你贪得什么名闻利养什么东西，财色名食是，果报呢一定是很千百倍的那种苦果。这个贪不到就是嗔，或是嫉妒心，然后呢，整个都是由一次性的所产生的。这个呢，后面就有很多的那个业缘产生，这样子。因为你要贪，一般人都觉得发财很好，可是呢，那财富呢，都是有很强的业力的，财富有非常非常强的业力的。那甚至有一个人迫切了，他说：“那我赚钱的业力啊？”有人不是这个人，我也是那个出入的迫切了。这个朋友就问他：“这个赚钱有没有业力？”当然是有业力的，你钱的越多就知道，马上业力就过来了。所以说真的知道了，就知道这个财务是很可怕的。一个人不是很有钱的时候，他的心性都还很稳定。突然间发财以后呢，个性马上就不一样了，不珍惜家里了，也不会那种原来的那种好的善念都没有了，完全都没有了，完全修行就全部都退失掉了。那真的是这样的，碰过太多人这样，所以你看很多家族企业，刚开始都是几个兄弟一起打拼的。没有什么钱，大家是感情非常好。等有钱之后，我们都来了，就吵架分了，就吵就分了。好像很多家族其实是这样子的，那都是等业力来的，然后最后都以嗔恨心走了，斗来斗去，完全没有一丝善念。本来都是大家就为更好的生活，大家欢喜心起来踏平，可是后面完全都是嗔恨心的，想到对方打倒，让他们更难过这样子，想各种恶毒的招数就是这样子。这我都碰过，我们家族都这样子的。
痛过教育，很可悲啊！痛苦的甚至有人想自杀，在这种恶作的过程中，痛苦成这样，所以说这个财，那带来意义不是一般的，真的不是一般的。凡夫人觉得受不起，这样，所以我够就好了，不然太多的那个使用障碍。故自不宜贪，贪生三途故，应当坚信解，彼性本应生。所以有智慧的人，千万不能贪图外境的那个财力，看到这些呢，一定会引，把我引到三恶道去。所以应该坚定的相信啊，从本心来看，本体来看，这些名利财物啊，都是应该舍的东西，包括亲人这些东西，应该舍。我们的就是啊，几些菩萨就一步步引导我们去看的，因为这个都是要断除这些东西，你才有办法修成立的。纵无财物丰，令欲骗称扬，所及诸名利非随心所欲。其实你的财物很丰富，美名呢也传遍十方，但是呢，你今生中努力聚集的这些名利啊，并没有办法随心所欲跟你到后世去啊。并不是说我要带他那的，你今天在台湾发财，你可能到美国就没人甩你了，对不对？因为这个不是那么随心随意要怎么样的，当然你有时候你想要承办什么事的时候，也做不起来了，因为每一个事的承办都有它的因缘果报。那你可能前世呢在积累资财方面，你可能做很大的布施，很好善心，花了很大的布施，所以你的财务就很丰富。但是有时候你想要承办事情就不一定承办得了，所以很多事情并不是钱才能承办得了。当然了，没有钱也承办不了了，但是呢，它只有助缘，它中间有种种的因缘才帮承办。若有人回我，赞誉何足喜？若有人赞我，讥毁何足忧？他说，如果有人诽谤我了，那么再多的赞美呢，怎值得我高兴？就像很多人赞美你，突然间一个人在诽谤你，你就觉得非常痛苦了，这样子。然后同样的。如果呢，有人很多人诽谤你，就突然有人发自内心赞美你，你也觉得很开心。这是相对的，是一种相对的。所以说不管是说八风吹不动，如果有赞美有人诽谤我们了，那你要观察。当然一个有智慧的人就观察，他诽谤有没有道理？我们先观察对我们是有没有道理。如果真的我犯这个错，应该要调整。如果这个没有这个光，只是像那个某些人只是讨厌某一派的佛法，到处放那边诽谤，那是他的事情，你就不用管，因为他只是想诽谤，为诽谤而诽谤。那有些人，如果真的他这个诽谤确实是你有做错某些事情，确实有不足的地方，那就调整。同样的，人家赞叹你，你要看看，这是为什么他要讲这个话？每个人做一个事情都有他的目的的，他为什么要讲赞美你的话？是真正发自内心的赞美吗？还是说他为了想跟你结好关系啊，你有什么可以帮他的，他就好好赞美你这样，那要观察一下。所以这个那后世再去那如果不是可能前世什么好姻缘或怎么样，所以这个要观察。而且很多人在做这种事情时候，他动机发心都不是那么单纯，表现上那么单纯，甚至要有智慧的。所以不要说人家诽谤你就很痛苦，赞叹你就很开心了，这个一定要观察一下。然后在这个中间练习到八风吹不动，这样子，那这个慢慢的就禅定呢就更容易进去了。有情种种心，诸佛难尽阅，何况列如我，故应舍此虑。所以有情的众生。